水底座托板两块，至于底座托板与二层托板中间孔位不同，底座托板稍微小一点。依次插入左右侧护板，放入底座蜂窝板，取前护栏，按照压线地方依次向内折，将前护栏插入底座。与二层托板一块，二层托板的插口位比底座稍微大一点。取另外一张中间空心的二层托板，放入小蜂窝板，放入铃铛球，取顶部护栏，按照压线依次向内折，将顶层护栏的插位对准二层托板的插口位依次插入。